第三课，挂彩的譬喻。有一摆，耶稣设一个真短的譬喻，关系一粒挂彩子。伊讲上帝的国是亲像一粒挂彩子，挂彩的籽是真细，伊甲别项的种子比起来是第一细，总是挂彩大丛的时是真大。有一个做园的人也一粒挂彩子，迄粒无偌久发蛹，几个月以后变做一丛细丛树啊。到迄时，真侪鸟仔飞来歇伫树基。耶稣为什么讲一粒挂彩子是亲像上帝的国？伊安尼讲，因为上帝的国伫起头的时，亲像挂彩子真细，以后渐渐较大。耶稣开始讲上帝的国的时，伊拢无判。过几礼拜以后，伊有几若个学生入上帝的国，入上帝的国的人渐渐较济。所以耶稣讲上帝的国是亲像一粒挂彩子，因为大声真细。挂彩继续大，上帝的国也继续大。过几个月以后，耶稣有12个学生，甲几若个富人人在跟对伊。这丛挂彩渐渐大丛，以后空中的鸟仔有来歇伫迄丛树起。耶稣讲上帝的国是亲像一粒挂彩子，因为内面有活命继续在长大。一项物件若有活命，会继续大；一项物件若无活命，就袂大。上帝予挂彩子有活命，上帝予入伊的国的人也有活命。过一摆，耶稣设一个真短的譬喻，讲有一个人也种子，种子无偌久不结。伫几日以后，做园的人有看见园仔。过几个月以后，会通收割。暗时，迄个做园的人在困的时，上帝予五谷渐渐大，日时、米时渐渐大。耶稣讲，这是亲像上帝的国，伫起头的时真细，就是耶稣家己来世间。每日、每个月，伊在教世人。几若年以后，上帝的国变作真大。即马伫大部分的所在、大部分的国家，有设置耶稣的教会。在教会设置伫遮尔济的国家，是亲像挂彩树的枝。有个国家的教会也真细，有个国家教会真大。有个国家教会设置无偌久，伫几若个国家也未有设置教会。总是以后每一个国家要设置教会，因为教会有上帝的活命，所以每一个国家、每一个所在的教会会变较大。